欢迎来到星星频道，请点击订阅并关注，获取最新资讯。央视加爱奇艺双炸，家业杨紫制莫搞事业，韩东君出场自带发动机音效。谁还没看杨紫、韩东君的新剧《家业》？这部刚登陆央视8套与爱奇艺的徽墨非遗大剧，开播就热度一路飙升，直接坐稳近期古装剧热度榜前列。杨紫用实力证明90后扛剧花绝非虚名，而韩东君更凭一个摩托梗出圈，出场自带发动机音效，追剧时笑到根本停不下来。家业作为国内首部聚焦徽墨文化的古装剧，故事背景放在明朝嘉靖年间的徽州。杨紫饰演的李家八房妖女李珍，原本是养尊处优的千金，却因一场共墨案让家族一夜倾覆。她打破女子不长墨印的祖训，女扮男装闯入墨业，从底层做起，凭天赋与韧劲一步步站稳脚跟。韩东君饰演的骆家次子骆文谦，家族同样遭逢巨变，化名七九蛰伏多年，带着复仇与重振家业的决心归来。两人从商业对手到并肩伙伴，联手对抗墨业新贵，最终让徽墨重获天下第一墨的美名。杨紫的表现完全撑得起扛剧花的称号，她把李珍从娇憨千金到坚韧至末匠人的转变演得层次分明，前期眼神清澈带点娇憨，后期满手墨痕，眼神坚定，既有女子的细腻，又有扛事的魄力。无论是制墨时的专注，还是商战中的果敢，都让人相信这就是那个能撑起家业的李珍。时隔多年再挑古装大梁，她的演技依旧稳得一批，每一场戏都能精准戳中观众情绪。而韩东君绝对是这部剧的快乐源泉，他饰演的骆文谦前妻化名七九，气场冷硬，说话自带沙哑感，喊6两8两时，声线像喉咙里卡了辆摩托车，自带发动机轰鸣音效。这个摩托梗直接火出圈，网友调侃他出场自带 BGM 还是摩托声。等认出李珍是青梅竹马后，他瞬间切换温柔模式，一口一个真姑娘，声音软的能掐出水，前后反差萌到爆炸。戏外他还和杨紫疯狂玩梗，互动笑料不断，让这部非遗剧多了不少轻松趣味。这部剧的看点远不止演员，作为徽墨文化大剧，它全景呈现36道古法制墨工序，从选料、捶打到成型，每一步都真实还原，让观众沉浸式感受非遗魅力。徽派建筑、水墨美学的实景拍摄，画面古韵悠长，每一帧都像一幅水墨画。剧情节奏紧凑，家族恩怨、商战博弈、情感羁绊交织，既有爽感逆袭，又有文化底蕴，越追越上头。从开播到现在，家业热度持续走高，收视与口碑双丰收。杨紫用实力扛住收视，韩东君用反差萌圈粉无数，再加上独特的非遗题材与精良制作，这部剧绝对值得一追。如果你喜欢古装商战、女性成长，又想感受非遗文化的魅力，家业一定别错过。话不多说，赶紧打开央视8套或爱奇艺，一起看杨紫搞事业，听韩东君的摩托音效，收获双倍快乐吧。